家跟我来瞧瞧，出了这扇门是别有洞天啊，这是茶叶一条街。哎，你看现在卖茶叶的多有身份，都马扎了哈。哎，我们来问一下啊，这位患者，卖茶的，卖茶，什么茶呀？你卖的是卖茶呀？花茶跟碧螺春的。我没说要买茶，你吓我一跳。我不买茶，你叫我干嘛？你看你旁边这卖货的多老实。好茶，这位。哎，大哥你好。啊，这是一个云南人。河南。哦，河南的，离得不远，差一站地啊。你卖的这是什么呀？这叫白毫。白毫，就说不给钱白哭了是吧？不是。我问一下多少钱？1300。我问你秤多少钱？啊，这个啊，这个45。这是你们自个儿做的吧？啊，哦，云南人。哎，看着跟神农氏似的哈，那穿着红大褂了，神农氏要结婚了。大兄弟，去，台上吴大小，下来再抽你。卖茶叶的，卖什么茶的？这是我茶叶好极了。哎呀，你不卖手里个号吗？你这是红茶吧？哎，红茶、铁观音嘛都有。哎呀，这不敢喝，这主儿没谱啊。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在男性持久力、勃起硬度等方面不满意，现在就加郭老师微信358163379，让郭老师帮助你持久坚挺，延时20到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。增强夫妻性生活，28天彻底告别快男软男，做回自信的自己。记住微信358163379。爸啊！你卖的是啥呀？绿茶。卖的绿茶。绿茶就是素茶是吧？你这怎么卖啊？38。38哦，38是一两啊，是一克啊，是一笸箩呀，是一吨呢、啊。一两是多少啊？好，这不识数这个，来吧，咱们坐那好好说啊。今天我们认识几个5个卖茶叶的人，这个买不？去去去去。